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菠萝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非常好用的手机无线麦克风凤科 P1。你可以看到它的设计非常的袖珍精巧，几乎没有什么重量，放在包里随身携带也非常的方便，使用起来也非常的简单，只要把接收器插在手机上，并且打开麦克风的开关，两边的灯只要都亮起来就可以啦。因为麦克风这边有个夹子，使用起来很方便，它可以直接夹在你的衣领上面。凤科的 P1 麻雀虽小，但是却有9种非常有意思的音效，你只需要按下发射屏上的开关键就可以切换咯。比如说 KTV 音效，想大声宣布对你依依不舍，连隔壁邻居都猜到我现在的感受。娃娃音效，但其实我正常讲话就已经是娃娃音了，我不需要这种音效啊。女变男音效，哟，小姐姐，可以加一个微信吗？或者是变成魔兽。今晚早点睡觉，不然我就要来找你哦。我的很大，你要忍一下。如果你想在拍摄的时候听到刚才的这些音效，它也提供了专门的转换线，而且无线传输的距离非常的远，可以达到150米，还有一定的穿墙能力，非常的厉害。听到吗？听到吗？找咯，听得到吗？你还拍东西嘞，靠腰。榜一大哥走出来了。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喂，听得到吗？还可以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有了，再走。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听得到吗？不过其实正常的 vlog 拍摄距离是不需要这么夸张啦，正常的拍摄都是可以满足的。而且充满电的话，麦克风的使用时长可以达到5个小时啊！如果需要长时间的拍摄的话，它的收纳盒可以像无线耳机一样，提供2次的拍摄续航，牛逼！等一下，一整天的拍摄都没有问题哦。如果你担心拍摄时间太长，手机会没电，不用担心，发射端可以边使用边给手机充电。以上就是凤科 P1 的介绍啊，你们觉得怎么样呢？如果感兴趣的话，欢迎来到淘宝搜索关键词哦。我是你们可爱的菠萝酱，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